当时没有留下他的联系方式，一直是我的遗憾。我们一直在找他，这一找就是11年。春节前，我们得到线索，得知她是一位彝族姑娘，家在四川大凉山，她叫巴木玉布木。是你吗？你好，娘娘。你好，那个照片是你哈？嗯，是啊，是啊。找了你10年了，我。找了我10年了。啊，这个是你当年是吧？是。怎么你看到的？突然你背一个包过来，我刚好就蹲下，我给你照了一张。家里不够吃不够用嘛，就是我出去打工嘛，我那天就是背的包嘛，背的包还有抱的小孩还有腿的包嘛，坐火车就是花了3天时间嘛回来嘛，背的那个里面就是被子啊旧衣服啊洗的我背回来了。他们说你为什么背这么多的包还有抱着小孩你这么辛苦的，我说我没办法，就是我家里有一点困难。我慢慢的振作起来，不管我们家里困难遇了什么，就是坚强起来，就是振作起来，就是都要往前走。就是做了10几亩了嘛，10几亩就是做了，那个一年就是收入的10万嘛。我希望他们读书出来平安找一个工作，不管我们生活多难，我们都要往前走。